攒了差不多是有20来发其他珍宝，全部用来给金华儿做垫子。不过我金华一30多发啥也没出，45入也是给金华儿做垫子了。总结就是抽一下别的，再抽几发金华二。抽金华二的同时可以多点进去皮肤展示界面，让系统记住你想要金华里的哪个皮肤。最好在抽金华前的一段时间能多玩这个角色，感觉出货的概率会更大。有10发以上金华球的话，建议连抽10个，不是说要一直抽10连，而是要保证最少抽一个10连。这反正是我自己抽金华的经验之谈，旧金华或新金华间隔着抽，时不时再看看皮肤展示动画，心里默念保佑我赶紧出。还有就是尽量秘密进行抽精华的行为，前两次我直播抽都接近保底，感觉是被观众吸走气运了。看到这里的粉丝速速送上3连并向我道歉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 P5 和这赛季精华2我都是悄摸自己私下抽的，全部都是20来发就出了，哈哈，前方准备迎接金光。我妮美神降临啊啊 PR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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好好看看这22发金光的含金量。早上抽出来后，中午立刻就穿上了排位，开局看见悬点在沙包和大房之间的监管了，那一头恣意张扬的八爪鱼头型让我妮瞬间放下戒备，绕大房容易吃闲就直接打板车拉点，根据心跳大小判断敌情是否踩板车，踩了就进大门废墟，心跳没有了好像踩板车了就转去小树林，窗弹拉点足够拖到板车 CD 好，本来我都以为他不抓我了，准备和密码机缠绵，下一秒就起了大心跳，还敢抓拉点女王，真是必胆。无奈哦，踩板车走了他是没得一点办法的，并且这次他选择追我不踩板车，那咱们待会儿还可以回去二次利用。转点进小木屋要当心吃闲，你就扭扭扭扭扭，不过这里他应该是急了，闲也空了，刀也空了，因为小木屋里有闲，我不想吃减速，就没有翻这个窗户。走空地要注意躲下个闲了，假装往箱子那边转点骗闲，立刻反走就不会被一闲一刀融了。吃一刀正好能接上板车 baby， 你过来呀、啊！都道神女爱世人，我妮特此化作飞鸟来拯救这被污染的世界，向往春天的鸟绝不会在黎明前停下飞翔。窗弹窗弹窗弹，啊，为什么是个慢翻，刚一向神女道歉，163台了，本来就算是地下室也没关系，结果这个患病的不知道从哪家精神病院出来的，非要跟搏命救人为抢一救。排位里的屎真的是太多了，神女不想吃了，那个患病的你今天必须向神女道歉，本来40%的局队友秒到运营部了，再来40%别人163的局被这样送掉，清洁意今天也是美美蛇意了呢。